天气冷是心血管疾病好发的季节，心肌梗塞更是来得很突然。如果身边没有人急救的话，可以快速用力咳嗽，争取救命的时间。医生就说，心肌梗塞发生的时候，血压会变低，心跳变慢，咳嗽可以让血压、心跳回升，但是还是要赶紧就医。 路上行人纷纷撑起伞，湿湿冷冷的天气将再持续1周，保暖工作要做好，否则急性心肌梗塞一发生，可是防不胜防。而要是状况真的发生，身旁又没人能帮你做 CPR 施救。用力咳嗽，竟然有不少网络分享，可以争取急救时间。当下他意识不好变差，或感觉好像周边冰冷冒冷汗，那有可能代表着他的血压偏低。那时候咳嗽呢，它能够暂时性的让血压升高，能够让他的症状能够减缓。 急性心肌梗塞发生时会引起心因性休克，血压降低，心跳变慢。临床上医师在执行心导管手术时，也会请病人咳嗽，让血压、心跳回升。不过咳嗽要是没咳对，恐怕也是白咳一场。是用喉咙去咳嗽，而没有配合用胸腔的这个压力，有慢性的肺病或者其他的问题，咳嗽的方法适当的话，它反倒对病患本身会造成伤害。心肌梗塞毕竟是急性症状，医师提醒，第一时间还是要赶紧求救，到医院进行治疗。记者王志文、蒋玉琪台北报道。